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3月初10，箴言23章26節安尼講：我的囝，就將你的心獻予我，你的目睭也就歡喜我遐的路。三甲來祈禱，愛願將心獻予你，目睭歡喜你的路的天父，願感謝你。主啊，你是信實公義的上帝，你的名佇全地到這懸大，你的權能大到拄天，你的慈愛永遠佇地。我要來稱頌你的名，也要保養你的奇妙所做。主啊，感謝你賜願一切豐盛的穩定甲疼痛，因着你的疼，阮的心充滿感謝。主啊，求你賜阮較無你的心，互阮時刻來找求你，也將阮的一切獻予你，單單為你來活。主啊，天地攏要廢無，總是你對阮的疼永無變化，因為阮是屬你的囝。我要將阮的心獻予你，阮的目睭也着歡喜你的道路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